大家好，我是李老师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看。看这个字有很多种意思。第一种，用眼睛做的事，比如看电影、看书。第二种，去一个人的家和这个人见面，比如去朋友家看朋友。第三种，如果你想去医院，你可以说看病或者看医生。第四种，如果在路上你的朋友突然对你说看车，他的意思是注意安全，小心有车。第五种，看还有觉得和认为的意思，比如我看这个计划不错，你怎么看？好了，今天的看就介绍到这里，你看懂了吗？我们下期再见。